我们的频道破万订阅了。这一集呢，我们收集了一些问题。请问为什么最近开箱影片都是采访男家庭？你也是这个圈子的吗？我很明显吧，我脸上写着我是 gay。你在影片里蛮敢讲话，难免遇到酸民或不舒服的留言，那印象最深是什么？印象最深的是有一个酸民留言说，这一看就知道一定是妈妈被人家怎么样之后才会生出这种孩子。Hello， 我是肤浅喜欢被赞美的丹丹。我们的频道破万订阅了。这一集呢，我们收集了一些问题，要来回答大家有一些好奇的部分，我们都会在这一集做解答。那 Q&A 的问题好像没有很多好像10几个而已吧？对，所以这应该很快就会结束了吧？为了不要让这一集看起来太像在灌水呢，我们特地把回答问题的场景拉到这边。臭脸哥他生日了，所以这边有一个 Happy Birthday， 现在要揭晓这里是哪里？惠安，很漂亮哦，外面就是惠安古镇。我们现在在惠安这边的饭店啊。现在我们稍微来看一下这个房间的导览啊，会在导览房间的过程中一边回答大家的问题，那就臭脸哥负责把大家的问题念出来，我们一边回答这样子。现在看到这边是房间，好，我们去看一下浴室，浴室超宽广的。有问题吗？所以第一题，频道到底是谁在经营？算是我们2个一起经营吧。我负责剪辑，讲一些企划，几乎都是我上镜。臭脸哥呢，有蛮多的场景都是他帮我拍摄，例如说我们去拍新家装潢啊，或是平时在外面拍饭店，都是他掌镜。我有镜头恐惧。其实我也有现在越来越多创作者开始拍短影音嘛，那为什么要在这个短影音的时代来做长影片？其实我原本是做短影音起家的，我的 IG 大概达到快要3万追踪的时候，我就开始想说不行因为我之前做 IG 短片啊，我介绍饭店、介绍居家装潢，那个篇幅并不足以让大家认识我，我很难在里面融入个人特色，因为如果我个人特色多一点，饭店的资讯就少一点，但我还是希望我的影片是有实用资讯的，所以最后还是选择都把篇幅让给饭店。所以大家都不认识我有谁认得我吗？就除了我那件衣服之外，大家都会认瓢虫一，但没人知道我是谁。我的个性呢，好像没有那么突出，没有那么强烈，比较适合长影片，慢慢让大家认识我。如果大家有什么建议的话，欢迎建议给我。那我们房间看得差不多了，惠安非常漂亮，现在带大家出去看一下惠安古镇吧，顺便再回答后面的问题。Go！ 下一个问题是，请问跟臭脸哥是怎么认识的呢？你答。我就是有一阵子我很喜欢用脸书加别人好友，然后来认识朋友这样子。然后因为我很常看到丹丹在饭店社团里面发文，所以就想说，这个人好像可以认识一下，然后所以我就会加了好友，然后后面就开始聊起来这样子。我们就是这样变朋友的对，志趣相投，所以就一起会结伴出来住饭店、拍饭店。那我们现在呢，有一些地方要停下来，不敢边走，因为怕被车撞。惠安真的很漂亮顺便跟大家介绍，后面那里就是我们今晚住的饭店，它叫莫瑞惠安 Vignette Collection， 是 IHG 旗下的饭店，是这边最贵的饭店了吗？惠安最好的饭店，因为惠安这边的饭店其实都不算贵，都超便宜的。我讲的便宜是只跟台湾比我们不做这个比较。下一题。会吵架吗？我们有吵过架吗？其实严格来说应该算没有。那所以你不爽我的时候，你就不讲话呀，所以其实好像也还好。但我没有感受过什么不爽我的时候。对啊，所以真的还好。因为你平时也不讲话。下一题。2位心中 CP 值最高的国家，你要先打还是我先打？我会选越南啊。知道为什么我刚刚问你谁要先打吗？对啊，因为我们应该要选一样的答案。我也觉得是越南对啊，因为我觉得它现在还没有到很热门的，对台湾来说。那下一题，请问你们目前这3年内住过最喜欢的高级饭店是哪一间？我可以先打吗？好，日本九州的介雾岛。其实介雾岛你应该也蛮喜欢的吧？我蛮喜欢的啊，因为那一间饭店呢，它的大众浴池太让我印象深刻了。它只会盖在一堆芒草的中间，那是一个高原的，所以在泡的时候会看到一整片的芒草，然后会起雾，然后你再往前看呢，还可以看到樱岛，对不对？是不是有一点樱岛？可以。天气好的时候，能见度高的时候是可以看得蛮清楚。对啊，我觉得那景色真的是让我永生难忘。那大浴池真的太屌了，而且它有室内汤、室外汤，然后加上去那边，那你就订它那个1博20，其实2个人1博20，大概1万块上下，就有极高的享受它不论是樱花季，或是我们去的时候是冬天凋零的景色，都非常漂亮。所
所以推荐给大家。那我的话呢，我会选河内加培乐。哦，怎么又是越南？越南 CP 值好高。我真的觉得 CP 值超高，就如果你有一些生日啊，还是结婚纪念日要庆祝，我就是非常推荐去河内加培乐，因为一定有包早餐嘛，然后你还可以有那个 living room，就是它随时会供应那些吃的，晚上的话还有 happy hour，就是有酒可以点。重点是它是很有名的建筑大师 Bill Bensley 设计，就是光这一些配上它的价格，就我觉得非常非常值得去住一次。几乎没有什么缺点，对不对？我觉得完全没有，唯独就是如果你不喜欢那种太热闹的设计风格啊，那边可能就不适合，因为它整个就是华丽到像舞台剧场。到惠安我也没什么好推了，这杯饮料买起来真的，它叫 MOT， 真的很好喝哎，它是一个药草味嘛，它很像冬瓜柠檬的味道。一杯多少钱？18000。台币20出头，我就可以，真的完全可以，一定要喝，非常便宜。他们在里面好像是不能按喇叭，因为一直有人力车，然后他们移动过去的时候就一直像这样用嘴巴按喇叭，他们嘴巴会哔哔哔哔哔哔。他们可以放谢金燕的歌。Hello， 我是丹丹，还没订阅吗？如果你喜欢看居家装潢风格跟饭店开箱影片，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开小铃铛。那我们继续看下去。下一题，最喜欢的平价饭店呢？这3年内的话，我觉得应该是花莲的雨之文旅，台南的合拍。哦，两家风格很像，都差极感。对，请问你还记得第一次有粉丝很认真跟你说，我因为看你的影片才去住，才敢一个人去旅行的那一刻吗？那句话给你一个什么样的感觉？非常有成就感，发现自己原来真的是有影响力的。原本我只是想说，我把这些东西分享出来，这件事做久了，确实被看见，确实帮到人，所以非常有成就感。感谢看我的影片的人，然后感谢回馈意见给我的人，谢谢你们。下一题，你以前是乖乖上班族，那最后走到现在这条自媒体的路是什么原因？我现在其实也还是兼着做之所以开始做自媒体，一开始真的是无心插柳，想要分享住宿饭店，然后后面就是想说要赚点钱。所以要跟大家说你做什么工作吗？现在比较偏向于像是老板的特助，我可以远距上班啊，因为我老板他也是满世界跑。拍了这么多住宿、旅游、装潢，有没有哪一支影片是你自己超喜欢，但是呢流量很差，到现在还是被觉得严重低估的？严重低估我不敢说，但我自己很喜欢流量却很差的影片呢，是台中洲际那一集。那一集我百思不得其解的是，我觉得跟家人的互动也蛮好看的。台中洲际也是一间不错的饭店，介绍的也很详细，甚至还花重金有去介绍他的火锅晚餐。但那一支片流量真的是惨翻了。如果我看过那支影片的人，可以跟我回馈一下，那支影片你觉得问题是什么吗？我以为你会说越南越南是我的遗珠第2名，就是我觉得我们全家的互动蛮好看的然后我也看过蛮多类似的影片，我觉得那支影片并不差，饭店本身也有趣，景色也漂亮，但我不懂那支影片流量怎么会这么惨而且那一支呢也有蛮多粉丝回馈说很喜欢那一支，然后说是他看过最好看的越南旅游影片之类的。对，有得到很多正向的意见回馈，但他的推播率他流量就只有3000多了。拜托大家多支持那2支影片喽，谢谢。公布那么快，哇，完蛋了！还要说2个人一定要点2人份。哇，那我们不应该再点春卷，完蛋了。下一题，现在做内容，你有没有帮自己画一条绝对不会跨过去的底线？那条线是什么？那说从什么经验开始，让你觉得这条线一定要守住？不好吃的东西说好吃，不好用的东西说好用，这个我绝对不会跨过去，因为目前我不是靠这个赚钱的。但是之前呢，有过答应人家互惠，然后就去了现场，发现东西真的超级无敌难吃的，超级难吃。那支影片我后来还是硬着头皮做出来，但我就是在里面绝口不提它的味道，就只是实际的拍它给了什么这样。那支片后来我也下架了，那为什么下架呢？这就不好说。可以说，直接说，真的说吗？他就是在 Drake 上面前置是大言上，但是应该不是老板本身，他或他儿子，或反正就在里面工作的人。对，那反正呢，就这件事情大言上，延伸到我发现，这不就是我去吃的那一间很难吃的餐厅吗？后来我就直接把影片全部下架了。我以为反正从头到尾我也没有拿他的钱，该做的宣传我也做了快1个月吧。对，因为其实短影音的宣传效果其实就是那刚发的可能短暂的
时间的。对啊，所以我觉得我该做的都做了。哦，顺便一提，刚刚那个晚餐还蛮好吃的，大家可以吃看看。现在我们来到惠安最经典的景象，就是大家会在这边搭船、划船啊。然后那个我们其实没有下去体验过。那你对惠安这边的印象是什么？惠安这边的印象就是很多灯笼哦，对，然后这边很会淹水，就是你只要下大雨的时候，那个河的水都会全部淹到路上，对，真的很夸张。它会直接淹过那个挡水堤。我们上次来的时候就有啊。对，这就是刚刚臭脸哥说的，它只要下雨啊，河水就会泛滥出来，淹的整个路都是。但这个算是非常非常轻微，就是我之前看过影片，是整个淹到快要到店家的。今天一整集这样下来，大家听出我还在重感冒还没好啊。这里真的到处都是这种灯笼店，那这种灯笼店大家走过去不要随意在人家店门口拍，其实是要钱的有的真的要收钱哦。对，是真的要收钱的。那付完钱之后再拍，其实都小钱而已啦。才刚讲完而已，前面就是出现了大淹水的情况。哦，好酷哦！此行的最终目的地，这就是我们每次来越南一定会喝的饮料店。到越南一定要供一下啊。好，快40岁才开始做这个频道，你觉得跟20几岁的创作者比起来，你最大的优势是什么？又有什么地方是你很坦白觉得真的拼不过年轻人的？拼不过年轻人就是体力啊，体力烂透了，然后也没有心力做那么大型的企划，我真的撑不住啊，叔叔没办法。那优势的话，我觉得很难说我有什么优势是比年轻人多，因为我觉得现在很多年轻的 YouTuber 超厉害，因为他们很懂市场。那可能我有比较多一些人生吃过的亏可以分享吧。因为多活了这些日子真的是吃了很多亏。下一题，有没有路上被认出来的互动？有。我觉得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我在曼谷的街头被遇过，在冲绳的街头被遇过。然后有一次我在台北捷运搭车的时候，突然被2个姐姐拽住，她说：“哎，你是不是那一个在开箱人家新家那个丹丹？我看过你，我刚看完你的影片。”就让我觉得，哦，我现在也会被认出来的。还有无数在你家你穿着睡衣走下你家大厅的时候，对。我很容易在我家被认出来，就是有时候我穿睡衣去倒垃圾，然后他们就说：“你是那个丹丹哦。”当下穿着睡衣，然后素颜有点不好意思。还有在新宇贵宾室吗？对，搭飞机都被遇到，然后现在也是大家认得出脸的人喽。你如果穿瓢虫装，可能大家看得比较……还没要下一题吗？下一题，你穿瓢虫装，大家可能比较认得出来。很多人敲碗瓢虫装。下一题呀，你为什么不放过我？家人跟身边的朋友一开始怎么看你做这件事？有没有从看扁到开始支持的一个转折点或小故事？如果是我妈跟我妹的话，他们一开始就超级支持我。朋友的话，没有反对的吧？不，但一开始有蛮多人不看好这件事，就觉得这个市场现在这么饱和了，现在才要来做这个，觉得我是自讨苦吃。所以其实一开始大家都觉得我应该玩票一阵子就结束。说实在，做长影片这件事情，我当初是抱持着问号，因为毕竟大家都知道现在是短影片的时代，长影片有做起来做成功，我其实觉得蛮厉害的。第一支长影片就给我们非常非常好的回馈，因为第一支的流量就极好。对我来说啦，我们饭店这泳池很厉害耶，可以在这边一边游泳，然后一边看到远方的船。下一题。请问经营频道有什么策略吗？那刚开始流量不好的时候，你是想什么方法改善？怎么撑过这个尴尬期？然后有设停损点吗？好长的问题哦，这是什么专家来问的吗？一开始经营频道的策略哦，一开始完全没有。我原本是想说，我一集是新家开箱，或者一集是饭店，一集是 vlog 这样就跳着弄。后来发现演算法好像不喜欢这样所以我最近是改成，如果可以的话，我尽量都开箱装潢，偶尔再开饭店这样。然后在第二题是什么？就前面流量很差的时候要怎么撑过去？因为我是一开始流量好，尴尬的话都知道原因 vlog， 因为大家不喜欢看我去旅游。我觉得我现在最近旅游片越放越少。你看这是越南旅游片，我这还要放在这里广告，因为大家都不看，然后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那些没人看的旅游节目系列。对，我那个都叫没人看的旅游节目，很精彩，看一下。越南这集很好看啊，我们全家嬉嬉闹闹的很快乐啊。再来下一题是什么？他说那停损点呢怎么设？我没有设过停损点呢，我一开始就决定说我做这个的话，我要维持1年吧。可是如果每一次流量都只有200，你还是会撑下去吗？我从一开始就不觉得自己会每一支流量都200，我原本给自己设的地标是一支影片至少可能1000。如果要说我灰心的话，可能就是那些 vlog， 我知道它不会有流量，但我还是照剪。可是剪完看到它真的没流量的时候，心里还是会有点伤心。大家支持一下。它旁边一直顿vlog 很好看，不是因为它这个电视有点塌。我们现在来到了新的饭店，外面整个就是岘港的海滩，这样拍得到对不对？好像可以，好美哦。那里有观音娘娘，看得到吗？黄黄的那个。
这是观音哦，看不到对不对？来近一点给你们看，要不要再近一点呢？直接跑到观音像前面了。太近了啦。下一题，请问感情多久了？感情，你怎么知道哦？我现在有感情。好，你不是常常都有讲？快3年了吧？下一题，请问为什么最近开箱影片都是采访男家庭？你也是这个圈子的吗？我很明显吧？我脸上写着我是 gay， 对不对？但是呢，我去采访的那些人，我不知道他们的性向，我不可能去开箱人家家里，然后开头问说 ，Hello， 你是 gay 吗？不可能啊！刚好最近我开了2组，是直接有在上面跟大家分享他们的感情路的，可能是因为他们看到我的外形就觉得，有那个亲近感吧。那要开箱就是要给自己一样是圈内的朋友开箱，所以就来找上我。那也期待有更多的男 couple 们，如果你们想要跟大家介绍你们的家，欢迎来找我开箱。还有我是比较希望说拍没有重复过的风格，其实我没有说我一定要拍新家，你如果住了好一阵子，你们家是有自己的风格的，我也很喜欢。如果现在有一个人卡在很想开始创作，很想开频道，又超怕失败，那你要怎么给他建议？做就对了，立刻开始做，直接把你想要做的题材啊，就开始去拍，拍完素材立刻剪，剪完立刻上传，马上就开频道。这么简单吗？如果你不赶快立刻经历这个过程的话，你是不会进步的。你永远都在等说我要准备好再弄，我要再多准备一些什么技能的话，你就像我当时，其实我最后悔的就是我没有再更早一点开始做这件事，我花了太多时间筹备了。下一题，你在影片里蛮敢讲话，难免遇到酸民或不舒服的留言，那印象最深是什么？你当下怎么处理？后来又如何消化这些情绪？印象最深的是有一次有一个酸民啊，他直接留言说，这一看就知道一定是妈妈被人家怎么样之后才会生出这种孩子。我把那些字省略了，他用很糟糕的字眼描述我妈妈被怎么样。那后来我问了我妈这件事啊，他就说其实他无所谓，他又不认识那个人，所以他无关痛痒，叫我以后遇到这种东西也不用太在意，他都无所谓。问题都回答完了吧？对，感谢大家看我们这一集的10000 QA， 那下次影片继续跟着丹丹出去玩，吃喝玩乐不打烊，拜拜，拜拜。